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喜猫的小陈。今天来翻新的是一位16斤的布偶大朋友。猫猫有半年没洗澡了，身上的毛发比较的潦草。这也是一位性格好好的小朋友。我们先来跟他剪一个指甲，再来把猫猫身上的废毛全部的梳理一下。梳毛的方法大家要记得哦，就是像这样一层一层的去梳，猫猫也会很舒服。再来清洗一下耳道，浴液调配好之后，就可以给猫猫洗护了。看这圆圆的大眼睛，洗个澡也快要睡着了。毛发全部的浸透之后，我们就把身上的油脂和污垢都要搓洗下来。尾巴也别忘记洗了哦。清洗和护毛过后，就把猫猫身上的残留给冲干净，然后擦干猫猫身上的水分。吹毛的时候可以把猫猫抱在怀里，让它靠着你，这样它会有安全感一些。再一点一点的边吹边给猫猫梳毛，这样它就可以睡着了。这是猫猫洗护前的毛发状态，洗护后的毛发状态，毛发的柔顺度、光泽度都有了。这位豆皮小朋友我们就服务完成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